呼噜猛塞，呼噜猛哈，呼噜猛塞，猛塞猛塞哈。谁呀？轻点敲门，敲散架了。我这可是六丑门。哎呦我的妈！姐夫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姐呢？我姐，她不是在你那儿吗？在个毛线，昨天刚跟我结完婚，第二天人就不见了。那你给她打电话呀？打个毛线，手机关机。关机了？哎，难不成她是跑了？我看她就是跑了。说你姐在不在你这儿？是不是跑你这儿来了？怎么可能，我一个人。你还给我装是吧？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们一家人就是合起伙来骗婚骗彩礼。姐夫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可以乱讲啊。我们一家人怎么骗婚骗彩礼了？你把话给我说清楚了。行，咱们就掰扯掰扯。别人家嫁女儿少说都是10万、20万的彩礼，而你们家只跟我要了3万块钱，这是不是很反常？你这种人真是坏透了，坏良心了。我们家看你啊是穷得叮当响，才跟你要了3万块钱，你可倒好了，恩将仇报，当初就应该跟你要30万才对。别假惺惺的了啊，你们一家人啊肯定是给我设了个圈套，赶紧把你姐交出来啊，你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凭什么让我交出来？真是笑话。就凭他是你给我介绍的，你得负责到底。我负责？你有没有搞错啊？他是从你家里跑的，是你自己没有看住，还让我负责？我负个毛线啊。行，不想负责也行，把那3万块钱彩礼退给我，外加6000块钱的利息。你怎么这么不要脸啊？刚结婚就要退彩礼，还要利息？你想钱想疯了吧，何有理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跟我姐的事儿跟我没关系，她已经是嫁出去的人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马小妈，我现在越发的怀疑啊，你就是这件事情的主谋。你肯定把你姐藏起来了啊！你赶紧给我交出来，你别让我硬闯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私闯民宅啊！小心我告你。小样，还告我？我还没有告你呢。哦，你姐肯定在里面。马大伯，你给我出来！马大伯。哎，何有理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硬往里面闯，我现在立马报警。哟，还好意思报警？一家人合起伙来骗婚骗彩礼，报警的应该是我才对吧？我警告你，我们家没有骗婚，也没有骗彩礼，我姐不在这儿，请你出去。行，你牛啊！当初你姐是你介绍给我的啊，你啊要负责到底啊啊啊！你要干什么？从今天开始啊，你就是我的媳妇儿了。你给你姐顶账，你有神经病吧？你姐跑了，你就得帮她顶账。来来，跟我走。哎，放开我！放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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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姐电话。喂，马大妈，你去哪里了呀？什么？大马上去了。为什么关机？啥？没电了？充电器也没带啊？那充电宝呢吗？没有啊？我真服了你了，结婚第二天就跑出去打麻将，赶紧给我滚回来！小姨子，实在对不住啊，是我太着急了。那个你姐啊，马上就回来了啊。不是我说你啊，姐夫。你以后把你这个急脾气性格稍微改一改吧，你险些酿出大祸了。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，啊，我检讨。那没啥事，我就先回家去了啊。以后把我姐看紧点儿，别让她再出去打麻将。以后只要我出门啊，我走哪我都把她带上。我先回了，我先回了。什么人嘛，跟个二半吊子似的。我都要后悔把我姐介绍给你了。